阳光洒在阳明山海芋园上，绿叶白花景象，在每年4、5月吸引大批游客上山一饱眼福。只是这回受到疫情影响，游客数量大不如过往。海芋的花期我们会延续到5月底左右。我们园区有做酒精消毒，还有就是游客的耳温，然后要求游客进入的时候要戴口罩。来到阳明山竹子湖这边，我们就打开1968的 APP 来看，里面呢现在显示的是竹子湖这边的人潮状况是属于正常。如果跟现场实际来做比较的话，人真的没有很多。1968 APP 一度因为失准问题饱受批评，甚至立院还临时提案5亿前1968进行压力测试，没过不能上线，紧急改正不酿成业者困扰。毕竟我们这个的目标是要让大家都可以分散到好玩、好吃、好看的地方去，不要说大家明明有其他地方是空的，那大家都在一边挤，那增加了我们在防疫的一个压力了。除了1968，预计涵盖全台300个观光景点人潮市景，也有县市推自己的版本。以台北市为例，像现在我们在自由广场这一边看到的人潮就没有到太多，但其实只要透过台北市政府提供的监视影像，就可以不用到现场，也可以掌握到旅游观光景点的人潮最新状况。台北旅游网现在玩台北 APP 都能看到台北地区18个景点人潮即时影像，包含西门町、故宫、动物园等。但有议员要求增设其他景点，但市府目前没有规划，只是5一连假究竟能不能出门走走？资深医师林应然这样说：我们如果是在户外，很松散的地方，其实你不戴口罩，我都觉得没有问题了。不过台湾人已经很习惯戴口罩，这是台湾可贵之处。那戴着口罩、勤洗手呢，其实我们很多的社交的群聚效应，自然而然就不见了。甚至清大教授张小涵还和哈佛大学合作，针对脸书大数据分析，发现比起过往旅游挤爆人潮的11个景点，住家附近感染风险不见得比较低。减少县市之间的交通的效用，其实比减少县市内的人潮流动还要没有效。也就是说，虽然我们要尽量避免到别的县市游玩，但是你在自己的县市里面也应该要减少跟其他人的接触，才能够降低整体的接触率跟传染率。根据脸书的人潮移动资料，从人群接触率估算分析，台湾感染风险最高前5名县市分别是台北市、新北市、高雄市、基隆市和新竹市。如果是受到外县市人口移动导致感染风险提高的前5名县市，分别是台北市、新竹市、嘉义市、新北市和新竹县。其中台北新竹地区原本就有不少外县市通勤人口，所以名列榜上，但人口只有26万的嘉义市上榜。张小涵认为应该是嘉义市的常住人口少，所以更容易受到外县市人口移动影响，增加感染风险。台北市很危险，真的是很危险。第一个跟中国大陆太近，第二个人口太密集，太多的聚集的地方。你看捷运、公车或者是这些百货公司，多少人在那边聚集？如果今天真的传播开来，那台北真的很危险啊。虽然专家认为移动距离的长短不是决定感染率的最重要因素，接触的人数和时间才是关键，所以出远门到观光景点不见得比在家附近危险。但医师认为，只要持续戴口罩、勤洗手，随时保持适当的社交距离，就能大大降低感染风险，不至于让台湾防疫网出现破洞。TVBS 新闻和蒋龙丽杰台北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